特别的记得小时候老师总说要做个有理想的人，就在他给我系上红领巾时，激动的我已满脸的认真，怀里这滚烫理想四肢棒棒带我飞出故乡的小城，死者般崇高境界让我暗下决心要为此奋斗终身，年少的勇气从来不会惧怕外面世界到底有多大，记忆里每个伟大的先辈总把西北全可以放下，书里的话老师的话让我坚信着未来并倔强地长大，我执着地飞呀奔走在天涯，不舍这与你几分起强忍的泪花，青春的梦不羁的狂啊，顽固的为了未来描绘一幅斑斓的画，失去的青春似儿时的照片静静地燃上灰灰烬，失去的青春似儿时的照片静静地燃上灰色的尘，妈呀！蓦然间发觉身边全都是为生活而奔波忙碌的人，崇高和理想早在窘迫之中奔向了四个现代化，偶尔在冗长夜里微红脸颊伤寒也年少的认真，行路的爷爷说过真的勇士要敢直面惨淡的人生。